罗马书第14章，信心软弱的人，就甲伊接纳，毋通甲伊辩论有争议的事。信的人，逐项拢有食，毋过软弱的人只有食菜脽。逐项食的人，毋通看轻无逐项食的人；无逐项食的人，嘛毋通批判逐项食的人。因为上帝已经有接纳伊，你算啥？哪敢批判别人的奴仆？伊做了好也是无好，伊的主会甲伊审判。伊会做好事，因为伊的主会甲伊帮赞。有人看即日比迄日较重要，嘛有人看逐日比平重要。逐个人就有家己明确的见解。守特别日子的人是为着主来守，有食肉的人嘛是为着主来食，因为伊有感谢上帝；无食肉的人是为着主无食，伊嘛是有感谢上帝。咱无人为着家己得活，嘛无人为着家己来死。咱若活是为着主得活，若死嘛是为着主来死。所以咱无论活还是死，拢是属主的人。为着这个目的，基督有死，嘛有搁活，通常时做死人甲活人的主。安尼是安怎？你得批判你的兄弟还是姊妹？是安怎得看轻你的兄弟还是姊妹？因为咱众人拢着徛伫上帝的审判台前。圣经有记载。主讲：我是永活的上帝，逐个骹头有会甲我跪拜，逐个嘴唇会宣认我是上帝。安尼，咱逐个人着将家己的代志伫上帝的面前交代清楚，所以咱毋通搁再互相批判，反倒着决心无做互兄弟也是姊妹的信仰受阻碍。跋倒也是犯罪的事，我知。国主耶稣互我确信，逐项物本身拢清气。人若想讲无清气，对迄个人来讲，迄项物就无清气。你若因为所食的物，互兄弟也是姊妹艰苦心，你的行为就毋是出于疼心。你毋通为着家己所食的物，互兄弟也是姊妹得到灭亡，因为基督已经为着伊死，所以毋通互你看做好的，听做人的诽谤。上帝主权的实现，毋是靠啉食，是靠圣神所赐的公义、和平、甲欢喜。用安尼来服侍基督的人，会互上帝欢喜。嘛会得到人的称赞，所以咱着追求和睦甲互相造就的事，毋通为着食物破坏上帝的工作。万物拢清气，毋过人若因为食物，互别人的信仰受阻碍，就毋好。较好是无食肉，无啉酒，无做互兄弟也是姊妹失去信仰的代志。你对一项事的信念，是你甲上帝中间的代志，毋免为着家己看做对的事来责备家己的人真有福气。毋过心有摇疑来食的人会受定罪，因为毋是出于信心，毋是出于信心来做的，拢是罪。